今年五一黄金周出现了一个令人意外的现象，尽管中国官方媒体在日本核冷却水排放事件后大肆渲染反日情绪，这个假期却意外地成为了日本旅游业的狂欢。大量中国游客涌入日本，航班客满，酒店爆满，消费数据持续走高，种种迹象显示，日本正成为中国游客的首选目的地。经常被中国网民视为敌对对象的邻国日本，竟在这个假期成为中国出境游的头号热门目的地。那么，为什么五一期间中国游客大量涌入日本，甚至顺便买了下令人惊叹的日本房产呢？日本媒体的报道说，中国飞日本的班机都超额满员了。有媒体报道说，中国人不仅去日本，而且还要去吃各种日本的海产品，这对中国政府来说当然是非常打脸的。有中国媒体试图掩盖这一事实，声称日本出行的人群主要是为了工作、学习或探亲等非旅游目的。但是，街头巷尾随处可见大量中国游客徒步，他们的存在无疑揭开了这块遮羞布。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中国游客趋之若鹜地选择日本出游目的地呢？近期，日元对人民币持续贬值，汇率从之前的100日元兑1美元跌至如今的约150日元兑1美元。这导致中国游客在日本的消费成本显著降低，大约减少了1/3。不论是酒店、购物还是餐饮，在日本都显得相对实惠。比较起来，去日本比去香港就更便宜了，而且日本旅游的体验会更好。最令人惊讶的是，今年众多的中国游客在前往日本旅游的同时，还顺手买了下令人惊叹的日本房产。过去，中国人海外置业业主希望是为了投资理财，但现在这种现象发生了转变，开始以自住为主了。一个重要原因是，中国人认为海外房地产是最透明化的投资途径。一般人很难判断股市或企业的内情，但对于房地产资产，中国人有自己的一套判断标准，所以中国人到了海外以后，最喜欢的就是炒房子。这究竟不是一次偶然？其实并非如此。事实上，近年来越来越多的股票显示日本经济出现复苏的曙光，外资也在大量涌入日本。日本的经济可能正迎来摆脱失去的30年局面的转折点。实际上，7、8年前，日本的经济就开始显现出复苏迹象。这不仅表现在中国人到日本购房，其他外国投资也在向日本汇聚。比如，巴菲特在过去2年对日本进行大规模投资，并取得了相当可观的回报。日本拥有强大的精密制造业，这也是其经济复苏的关键之一。目前，全球领先的精密制造国家主要是日本和德国，大量的精密机床和精密化学产品都与这2个国家有密切关联。除此之外，日本在高级半导体材料方面也具备相当大的优势。从上世纪50年代起，日本的经济开始腾飞，但到了80年代却经历了经济泡沫，资产价格飙升，房地产市场也呈现出火热态势。然而90年代初，泡沫破裂，日本进入了漫长的经济调整期，持续了将近30年。令人欣慰的是，日本一些主要的制造业巨头在这段艰难时期坚持了下来，并且在制造业技术领域取得了重大突破。资本如水，通常流向成本较低的地区。在上世纪80年代，日元大幅升值，导致劳动力成本和地价迅速攀升。而如今，日元贬值，加上制造业中的机器人应用越来越普及，使得制造业成本得以降低。此外，还有一个值得关注的趋势是美国与日本在高科技制造业领域的合作潜力。在80年代，美日高科技产业曾一度分道扬镳，这使得日本错失了互联网发展的黄金期。然而，如今2国正在重建合作关系，这可能对
对双方都带来新的机会。以 F-35战斗机的制造为例，这正是美日高科技合作的显著案例之一。因此，日本经济的未来发展值得期待。种种迹象表明，这个国家正逐渐走出失去的30年，迎来新的经济繁荣期。归根到底，仔细分析不难发现，这些激增的中国游客和买家实际上就是对日本经济抱有信心。他们眼下明显的利好向日本投资，期待通过这种方式分一杯羹，实现盈利。总的来说，他们押注美日合作的深化以及中美关系紧张近期短期内难以缓解，将推动外资和产业进一步回流日本，从而刺激日本房地产等投资品种价值上涨。对他们而言，去日本购房正是对上述判断的一种理性实践行为。这种逆向思维和行为，虽然与眼下中国民间反日情绪呈现出一些出乎意料的反差，但就投资心理而言，求富避穷的利益驱动使大情感理性其实也难以理解。当然，中国游客赴日旅游消费和买房热潮也应了那句老话：天下熙熙，皆为利来；天下熙熙攘攘，皆为利往。这就是现实，也是投资的冷酷逻辑。目前已显示，这一轮中国游客赴日出境游高峰在5·1小长假期间达到又一次高峰。据旅游平台发布的数据显示，日本已成为今年中国出境游最热门旅游目的地之首。另据民宿平台公布的数据，日本也是今年春季中国游客搜索量最高的旅游目的地。航旅纵横的大数据飙升，截至4月30日，5·1假期期间，国内日本往返的计划航班执行量将超过1300班次，机票预订量超过13万张，均创新高。这些热度指标无疑将进一步刷新大家对中国游客疯狂追捧日本的现象认知。而引发这一根源，则与中国国内经济形势变化以及中美日三国关系的新格局紧密相关。中美的关系紧张，让一些美国、日本的企业做好了完全切割的准备。比如大金空调，它现在完全在运营的一些生产线就不用中国的零部件，核心的用日本的零部件，不是核心的用东南亚的，没有中国的零部件。这就是日本的危机意识非常强，可以说在南海、台海紧张的时候，他已经做好了准备。中美关系的紧张，还有疫情和俄乌战争的因素，让日本的产业回归，使得日本的地产上涨。类似的情况在美国也有。就是今年，美国和日本的工厂开工率是这几十年来最高的。开工率就是投资日本、投资美国的资金回流情况，这就构成了一个房价升值的预期。在这种情况下，中国游客和投资者对日本的兴趣正在高涨，这一趋势在未来一段时间内可能会持续，相关市场也将出现进一步的繁荣。